新买的妈咪试试色呗。可是求求了，打不好吗？这支口红很贵的，给你涂好浪费。我重新给你买一支。不用，你还给我就不浪费啦。怎么还？还剩一点，分期付款。这是传说中的预留双修吗？肯定他是号令天下，无尽有望的为他，七杀或是杀人如麻，七杀风上去越狱他。小桃，你穿这么短的裙子出门？我穿什么是我的自由，你管不着。腿都露在外面了。我就爱穿短裙，让开。我想说的是，记得喷防晒喷雾呀。就随着暖暖的风暖暖